怎变色龙会晓变色咧？咦？爹地，这个是啥物？哎呀，安怎会有变色龙？你知道？变色龙？这是一只龙？这是一只会晓变色的龙。安怎甲龙无相款呢？龙，你会晓变色无？伊是会晓变色，但比毋是正的龙，伊是甲蜥蜴相同的爬行动物。变色龙是一个名尔，爹离头家要伫即个美国出差一个礼拜，所以伊就拜托阮甲伊照顾。啊，你人得好好甲我照顾伊，知无？安怎这个人是空的咧？惨了啦，较紧开人来看者。变色龙会成为动物的魔术师，因为伊会伫无共款的环境，将家己的身体变色，变甲周遭相款的颜色。啊，伊变色的秘密，就是伫皮肤中有各种无相的变色细胞，伫光线、温度、湿度的影响下，色素细胞对其中会得分散，佮产生甲环境相款的颜色啊。哦，原来是安尼看。变色龙安尼厉害，袂使互伊找出迄个人。对啦，咱着要24点钟看到伊，等甲爸爸转来为止。今日爱献这条龙互头家了。好啦，安尼也帮我人别为这只人担心。喂，哦，我知，OK，拜拜。安怎了？美国即阵哦，看大风哦，这飞机暂时袂使飞，所以哦，头家要我搁继续照顾这只龙咧。哈，会使买